在曝光美国政府策划炸毁北溪管道，却被美国政府和主流媒体不约而同的故意无视之后，美国资深调查记者西摩·赫什日前接受了一家网络博客的音频采访，公开详述他那篇爆炸性文章的细节。他表示，找到北溪管道被炸背后的真相并不难，美国的做法是一种犯罪。Well, blowing up your allies' critical infrastructure. But they didn't see it that way. They saw the gas coming from Russia into. All I can tell you is that he saw that gas as a weapon, because as long as Russia was selling that much gas, they thought Russia would weaponize it. 2月8号，赫什在其博客文章中援引匿名知情人士的话说，由俄罗斯经波罗的海向欧洲输送天然气的北溪管道被炸毁，是美国和挪威军方在拜登的授意下策划实施的。文章称，2022年6月，北约举行波罗的海行动年度军事演习期间，美海军潜水员在北溪管道上安放远程遥控炸弹。同年9月6号，挪威军机投下声纳浮标引爆炸弹，破坏了北溪1和北溪2 4条管线中的3条。按照赫什的说法，拜登在同其国安团队进行9个多月高度机密的反复辩论之后，决定破坏北溪管道。辩论的主要焦点并不在于是否实施破坏，而在于如何不留下指向美方的证据。拜登随后授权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组建一个跨部门工作组，制定了相关计划。在赫什爆炸性的消息曝光后，美国和挪威矢口否认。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则回应称，对北溪管道的袭击是非常危险的先例。实际上，早在去年2月，拜登本人就曾对北溪管道发出过死亡威胁。If Russia invades, that means tanks or troops crossing the border of Ukraine again. Then there will be no longer a Nord Stream 2. We will bring an end to it. He has a news conference in February in the White House, and they're all talking about, we're going to stop this gas. Yeah. They're not going to get, Russia. We will not let Russia. If Russia attacks, we will not let them. We'll not let Russian gas keep on coming, and right. We will do this. And he was asked, "What do you mean?" Well, we know how to do it. We will get it done. Right. Schultz said nothing. 当时，一名美国记者在发布会上问舒尔茨，他承诺与美方采取相同措施惩罚俄罗斯，是否意味着终止北溪2？德国总理舒尔茨当时回应称，我们行动一致，我们绝对团结，不会采取不同措施。赫什认为，舒尔茨在得知美国炸毁北溪的打算后，并没有明确反对，立场表达非常模糊。赫什表示，拜登最后决定实施炸毁北溪的计划，是因为德国对俄罗斯的态度有摇摆不定的迹象，美方担心德国会破坏欧盟对俄制裁。因此，虽然明知炸毁北溪天然气管道将对欧洲能源供应产生恶劣影响，但拜登仍下达了命令。赫什说，美国总统宁愿让德国挨冻，也不愿德国停止支持乌克兰。The fear was.Biden wants this war. I mean, don't ask me why presidents want war. I think it's good for their ratings. 对于有美国舆论质疑其消息来源，赫什说，他所爆料的消息并不难找到，因为整个国际管道行业都知道谁做了什么。实际上，保护消息源是新闻业的惯例。美国水门事件的爆料人直到33年之后才曝光身份，但美国人对水门事件的报道的真实性毫不怀疑。Let me just say something to you. Right. This isn't a hard story to find. I'll tell you why. There's something called the pipeline industry. There's an industry that makes American companies involved. They build pipelines around the world. We know what happened. They know who did what. 它的这种爆炸并不是完全摧毁了整个管道，它可能是一种威慑。或者是一种警告。那么从美国的角度来讲，是要对俄罗斯发出这个严重的警告。那么当然更主要的是也对欧盟发出某种程度的警告，就是要避免俄欧之间因为能源也要走得太近。但实际上我们看到现在欧盟已经几乎完全可以做到不严重的依赖俄罗斯的能源供应了那么欧盟能做到这一点的话，其实也说明这条管道其实它能够发挥的作用
并不是人们最初想象的那么大。贺时的猛料爆出后不久，迅速引起俄罗斯和欧洲多国媒体的关注，但美国主流媒体却集体噤声。贺时也提到了这一现象，并指一些媒体拒绝报道他的爆料内容，原因是他们认为我写的内容支持俄罗斯。还有针对他的人质疑，现年85岁的贺时曾供职于《纽约时报》和《纽约客周刊》，多次揭露美军丑闻。贺时指出，在报道俄乌冲突问题上，《华盛顿邮报》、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等媒体纷纷为白宫做掩护。他曾任职的《纽约时报》也站队，这令他感到吃惊。北溪管道被炸酿成历史上最大的单一温室气体泄漏事件，加速全球气候变暖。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14号的记者会上也质疑，为什么一些一贯标榜自由、专业、公正的媒体对北溪管线遇袭的最新调查报告等事件鲜有提及。他说，这种情况已经不是第一次了，美方应当向世界做出负责任的交代。北溪天然气管线是重大跨国基础设施，有关爆炸事件对全球能源市场和全球生态环境产生重大负面影响。如果美国知名调查记者贺时的调查报道属实，袭击是美方实施的，这是不可接受的，并且必须受到追责的行为。美方应当向世界做出负责任的交代。贺时表示，尽管可能没有相应的法律规定蓄意炸毁管道是犯罪行为，但有很多法律规定了相关赔偿义务。他引述瑞士一家公司的数据称，北溪管道的修复预计要花费15亿美元。Now, and there's no law on the books that says deliberately blowing up a pipeline is a crime, because that has never been considered. But it's certainly a lot of law about damages. If you damage a pipeline, and this is a pipeline that's probably going to cost. This is called, I guess you could, shooting off your left foot. For no reason whatsoever. Yes, we shot ourselves in the foot. Yes, it's stupid beyond belief. Yes, it's a criminal. I would think that it's certainly. Unquestionably a wonderful degree of stupidity at the White House. 我们要考虑到谁来实施这样的一种制裁，谁来执行这样的一种法律。那么国际法更多的是各国协商来进行制定的，也来共同遵守的。当然这里存在着有主导国有这个随从国这样的一种这个区别但是我们说现实中很难有一个国家会行使这种制裁的能力来对待美国，现实上来讲是非常困难的。截至目前，美西方国家在此问题上并没有进一步的回应，只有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13号说，北约将成立一个新的协调机构，以应对海底基础设施面临的威胁，而进一步措施将定于今年7月在立陶宛维尔纽斯举行的北约峰会上敲定。爆炸以来这个调查就一直在持续但是现在也没有任何一个官方的结果公布出来。再加上北约最近的一系列的表态其实可以想象，这里边可能确实存在着很多非常敏感的一些信息，可能迟迟导致不能够有正式的这个结果公布出来。我觉得这个状态可能会一直持续下去，有可能会成为一种我们说一种这个无头案最后可能会不了了之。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孙兴杰。孙先生您好。美国资深调查记者西摩·赫什爆料说，美国和挪威军方炸毁了北溪天然气管道，这一爆料引起了多方关注。您是如何看？西摩·赫什的爆料还是很有爆炸性的。其实呢，在去年北溪管道爆炸之后，就有不少的分析，大家也在猜测是何人所为。但是当时俄乌冲突正处于重要的转折点，再加上呢北溪管道并没有处于运营的状态，这件事情呢就慢慢被淡忘了。西摩·赫什的爆料呢，让这一事件再次进入公共媒体的视野，尤其是西摩·赫什有比较辉煌的历史，曾经揭露美军在越南美莱村屠杀，获得过普利策奖。无疑呢，这些光环增加了人们对这一爆料的关注度。当然呢，爆料也遇到了一些质疑。核心的一点就是作者的信源以及证据是什么。西摩·赫什最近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做出了回应，但对于信源和证据还是没有给出有力的说法。这种大爆料呢，很难有清晰的信息的来源。为了保护爆料人呢，作者也不能透露太多的信息。至于说证据呢，赫什更多的是在暗示，或者说是认为这是圈子里面很容易就能想到的事情。
除此之外呢，西摩赫什回应的另外2个焦点是他自己的同行的冷漠。因为这一大爆料之后呢，美国的主流媒体几乎没有做出报道或者转发。西摩赫什认为这些媒体是在给拜登政府打掩护，包括他曾经的老东家《纽约时报》。另外一个焦点呢，就是美国政府的决策非常的愚蠢，是对盟国的经济战。西摩赫什的爆料以及回应被美国政府完全否认。如果没有后续媒体以及社会团体的跟进，这一爆料可能很快会被不断涌现的消息所掩盖。在殖民时代成名的赫什遇到的最大的挑战就是社交媒体时代注意力稀缺的问题。社交媒体时代最大的特征呢是立场和观点压倒了信息本身。此外呢，基于自己的立场和判断而形成了不同的受众的群体。前几年慕尼黑安全会议就提出了后真相这个概念。现在北溪天然气管道到底是谁炸的，很难有真相，至少是比较公认的真相。这一真相呢，可能需要未来的历史学家来揭秘了。等到美国和北约的文件解密之后，或许会有一个比较完整的轮廓。当然呢，这一事件也有可能成为悬案，就像现在依然沉迷的一些事件，比如说肯尼迪之死等等。除了对这一爆料本身关注之外呢，我想还有一个问题需要关注，那就是这一爆料基本上不会影响俄乌冲突的进程，甚至对美欧关系呢也没有造成什么直接的影响和冲击。实际上呢，在去年9月，北溪天然气管道已经不是焦点了。在2022年2月24日，俄乌冲突爆发之前呢，北溪管道一直是美国的心病，从特朗普到拜登都将其视为美国的战略威胁，因为这条管道连接了俄罗斯与欧盟，尤其是德俄关系的纽带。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后呢，欧洲的能源去俄化速度加快，不到1年时间，俄罗斯的能源基本上退出了欧洲市场。什么时候重启北溪天然气管道就变成了一个问题。